这是一场需要看脸色的文艺汇演大合唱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变脸比翻书还快。同学，灯光师对你偏爱有加哟。文艺圈里的人，即使拿到一个很平庸的朗诵稿，他们也能充满激情的演绎。诗朗诵，风的材料，鸡胸肉250克，参米50克，蒜2万，猪香3片，葱1段。可以吃了。